如果未来极右翼掌控了德国的政坛，德国也将会追随英国的脚步退出欧盟。一名德国的极右翼政客这样声称，这个消息立刻在世界各国的舆论场上掀起了一股惊涛骇浪。如今的欧盟这个组织本就是靠法国和德国这两个国家的综合国力在苦苦支撑着，如果德国突然宣布退出欧盟，那必然会使欧盟的国际信誉遭受沉重打击。那么当初欧洲各国为什么会成立如今的欧盟组织呢？德国又在欧盟组织内部发挥了怎样的作用呢？未来的德国政府难道真的有可能抛弃欧盟吗？在人类的历史上，欧洲绝对是战乱最频繁的地区之一。由于欧洲没有像古代的中国一样实现真正的大一统，整个欧洲的历史都是一匹糊涂账。虽然德国、法国、荷兰、英国等国的贵族彼此之间都有着难以言说的血缘关系，但这并不影响他们打着各种旗号争权夺利、抢夺地盘。然而，欧洲各国的领土面积本就非常有限，如果不进行对外扩张、战争的话，任何一个欧洲国家都无法靠着手中已经掌握的土地存活下去。思来想去之下，所有的欧洲政客决定抱团取暖。1946年9月，英国首相威斯顿·丘吉尔率先提出要成立一个所谓的欧洲合众国，但此时欧洲各个国家都有着自己的主体民族。在20世纪，民族国家的概念也已经成熟了，没有任何一个民族愿意将自己的命运交由他人来掌控。即便是人们真的成立了丘吉尔口中的欧洲合众国，各国对于权力的分配问题也存在巨大的争议。最终还是法国和德国这一对世仇促成了欧洲共同体的设想。由于历史上德国和法国经常会因为煤炭和钢铁资源交战，所以在德法两国主导下成立的欧洲共同体也被称为欧洲煤钢共同体。1952年成立的欧洲煤钢共同体也成为了后来欧洲联盟的雏形。1957年，欧洲各国又成立了欧洲原子能共同体。到了1991年12月，如今人们所看到的欧洲联盟才终于登上了世界政治舞台。从始至终，德国和法国都在欧洲联盟内部发挥了不可替代的作用。因此，在欧盟成立之后，这两个国家也在欧盟内部享有无可比拟的话语权。甚至有些时候，德国和法国的政治领导人可以直接推动欧盟内部议程的通过与运行，这也使得欧盟受到了一些小国家的诟病。但随着世界政治舞台上出现了一股保守主义的风潮，要求退出欧盟的声音也逐渐变得响亮了起来。很快，在英国退出欧盟之后，德国政坛内部也有政客打算站起来响应这种声音了。根据英国媒体《金融时报》公布的消息显示，日前德国极右翼政党选择党的领导人爱丽丝·魏德尔在接受该报记者采访时坦言称，如果极右翼能够执掌德国政坛，他必然会带领德国脱离欧盟。此后，魏德尔还表示自己对于先前英国保守党政府带领本国脱离欧盟的做法非常赞赏，他认为在脱欧方面，德国的确应该向英国多多学习。魏德尔表示，当前德国社会当中出现了大量的难民，这给普通德国民众的生活造成了巨大的麻烦。同时，高通胀和高失业率的问题也在困扰着德国民众。很快，魏德尔的这番发言就在德国社会中引发了强烈的讨论。一些人指责魏德尔的言论是在出卖德国的国家利益，但还有不少人对魏德尔的发言表示了支持。在魏德尔的支持者看来，德国在加入欧盟的这些年当中付出的东西远比得到的利益要多得多。如果德国能够脱离欧盟的序列，独自在国际上与他国竞争，兴许能够取得不错的成果。但魏德尔的反对者认为，魏德尔和德国选择党如果真的带领德国脱离了欧盟的序列，将会使德国在政治上被彻底矮化。德国好不容易靠着欧盟提高了自己在国际政治舞台上的分量，如果魏德尔贸然退出欧盟，将会使得德国直接失去由欧盟带来的一切政治权利和国际政治地位。前几代德国领导人好不容易积攒起来的政治成果也将毁于一旦。德国媒体《经济周刊》则表示，魏德尔这是在试图将复杂的德国社会问题用情绪化的方式来表达出来。他发表这番言论只不过是想引发大众对他的共情，从而更方便替自己和德国选择党捞取选票。况且，英国脱欧之后所面临的糟糕景象是全世界有目共睹的。当初不少人天真的认为，一旦英国脱离了欧盟的序列，英国的经济发展状况就会迅速好起来，但现实却狠狠地甩了他们一个响亮的耳光。如果未来德国真的追随英国的脚步脱离了欧盟，那么这将会造成一种两败俱伤的结果。一方面，欧盟失去了德国这股关键的力量，整个欧洲的政治力量配比也将会因此失衡。而另一方面，德国退出欧盟之后，势必要面临其他欧盟国家的政治和经济壁垒，到时候光是高额的通关费用就足以要了德国企业的命。德国人历来主张以制造业立国，而欧盟的内部市场机制为德国提供了一个稳定的市场环境和一整套畅通的销售渠道。
如果德国退出了欧盟，又有谁能够为德国企业提供这样的便利条件呢？很显然，所谓脱欧的言论在德国的政坛当中是绝对的禁忌之言，这一点身为德国选择党领袖的魏德尔也不可能不知道。可是他既然明知如此，为什么还要选择冒天下之大不韪，亲眼脱欧呢？其实随着全球新冠疫情大流行的风波，一同传开的不仅仅只有生物学上的病毒，还有民粹主义这种政治病毒。虽然包括德国在内的很多欧美国家都自诩为民主国家，但有时候政治精英们也不得不承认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民众在绝大多数的时候都是容易被误导，也是非常短视的。很多时候参加竞选活动的普通民众并不在乎他们的选票究竟能够给国家的未来带来多大的改变，他们所能看到的只有眼前的利益，他们也只愿意听自己想听的话。在这样的情况下，各路政客自然也就会投其所好的对民众发表演讲，因此很多登上正式舞台的西方国家领导人本身并无采写，只不过是个光会耍嘴皮子的政客而已。如今西方国家所谓的选举政治已经走进了一条死胡同，每一个民众都在为自己手中的投票权而狂欢，政客们为了迎合民众更是揣着明白装糊涂，由此整个国家便陷入了一个严重的死循环之中。魏德当然知道有关脱欧的言论在德国是绝对的禁忌之言，但他也同样知道自己所发表的这番言论代表了很多德国社会底层民众的心声。正是由于德国政坛一直都被政治倾向较左的高层知识分子所把控，身处底层的德国民众对于如今的德国政府早就已经产生了厌烦的心态。这个时候，如果魏德能够成为他们的代言人，主动站出来说出他们的心声，那么魏德一定会在他们的心中树立起一个伟岸的形象。对于万博来说，就算魏德和他所代表的德国选择党并没有能够在德国的大选中脱颖而出，那他如今所发表的这番关于脱欧的言论也足以让自己和自己所代表的政党在德国政坛中出圈了。如今不光是德国刮起了一股保守主义的风潮，法国、荷兰、比利时等欧洲国家也出现了大量支持右翼言论和政治观点的民众。在经济危机所带来的浮躁情绪之下，人们早就已经厌倦了如今的政府和政策，心怀不满的民众非常想要改变现状，但至于改变之后的状况是否会比现在更好，他们对此却一无所知。早在几千年前，西方的哲学家柏拉图就已经为人类社会描绘出了一幅美好的政治图景。在柏拉图看来，政治和外交应该是由精英涉足的领域，因为普通人的行为常常会被情绪所左右，而作为代表一个国家利益的政治人物，必须要保持足够精细的头脑和灵活敏捷的思维。从某种程度上来说，魏德的言论在德国国内引发激烈的讨论，也是德国社会乱象的一种具体体现。但德国未来的发展之路到底该如何走下去？按照德国当前的政治体制，这一切还需要由德国的民众去做出决定。毫不夸张地说，如今的德国正站在一个决定自身和欧盟组织命运的十字路口。接下来的德国民众究竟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还需要历史和时间来给予印证。韩国这哥们儿怎么就突然敢硬刚老美了？10月1号，在韩国国军第77周年纪念日讲话中，李在明激动地表示，将在稳固的韩美同盟基础上收回作战指挥权，由韩国来主导美韩联合防御体系。还说什么韩国已是全球第5大军事力量，明年国防预算要大幅提高 8.2%， 达到 66.3万亿韩元。这些预算将集中用于 AI 战斗机器人、超精密高性能导弹等领域。说白了就是我大韩民国要搞自主国防了。韩美联防的主导权我老李也要定了。听起来很提气，但韩国过去3次尝试收回战时作战指挥权，结果3次都失败的历史经验告诉我们，这事儿恐怕没那么简单，更何况老美第一个不答应。那么韩国究竟在下一盘怎样的棋？李在明又捏着什么底牌敢跟美国人掀桌子？韩国的自主国防梦真有能实现的那一天吗？要搞懂李在明为什么敢掀桌子，我们得先明白韩国和美国这70多年的主仆关系到底是个怎么回事。将时间拉回到1950年的朝鲜战争期间，当时被打得一路难撤的李承晚政府为了保命，做了一个影响韩国国运70年的决定，把韩国军队的战时作战指挥权拱手交给了美国。1953年战争刚停，两国就签了类似于北约宪章第5条款的美韩共同防御条约，美军从此在韩国合法驻扎。这就好比一个家道中落的大户人家请了个养保镖来看家护院，一开始保镖还挺客气，说我保护你，你给我提供个吃住就行。可时间一长，这保镖的胃口就会越来越大。从卢泰愚政府时期开始，美国就开始要求韩国分摊驻韩美军的费用，说白了就是交保护费，并且要的是一年比一年高。尤其到了特朗普这儿，更是生怕自己吃一点亏。
特朗普这人呢，脑子里没有盟友，只有敲诈租客。在他眼里，驻韩美军不是去保卫韩国的，而是韩国租了他老美的军队，占了他老美的便宜，所以这租金必须得往死里要，而且对方还必须感恩戴德。早在第一个任期时，他就嫌韩国交的钱少，张口就要韩国把要分摊的驻军费从 8.8 亿美元提高到每年50亿美元。那韩国肯定不愿意啊，可讨价还价了半天，最后还是多交了不少。今年7、8月份，美韩敲定的那个贸易协定就是这种收租模式的终极升级。根据协议，韩国承诺拿出3500亿美元现金向美国投资，老美还说了，钱你来出，至于这钱怎么花，投到哪儿，得我说了算。当然，也不会让你白投资，等赚回本金后，我分你10%利润。不止于此，我老美还会将韩国商品的关税从 25% 降至 15%， 够意思了吧？这哪是签协议啊，这分明是递了张账单，上面就写了4个字，打钱，不然滚蛋。3500亿美元现金是什么概念？根据最新数据，韩国全国的外汇储备辛辛苦苦攒了几十年，也就4200多亿美元，而且里面还绝大部分是美国国债之类的证券，能动用的现金少得可怜，你咋不直接来抢我国库呢？于是韩国撑着笑脸问，能不能通过贷款担保或股权投资等方式分阶段履行？可话音刚落，特朗普就说了，必须是预付款，1分不能少。这哪是要钱，这分明是要韩国的棺材本。这一幕瞬间就勾起了很多韩国人最痛苦的记忆。1997年的亚洲金融危机，经历过那个年代的人都忘不了，当国家外汇储备耗尽，韩元暴跌，整个国家濒临破产时，是美国人主导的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伸出了援手。但代价是什么？是韩国被迫交出了经济主权，眼睁睁看着三星、现代这些民族企业的股份被华尔街资本用白菜价收购，那种屈辱几乎刻在了每一个韩国人的骨子里。当时为了救国，多少韩国人排着长队，把家里的金戒指、金项链，甚至孩子的金锁片都捐了出来，想用民间的黄金储备帮韩国渡过难关。那是整个民族的一场噩梦。而现在，特朗普用一份更霸道的协议，想让韩国人再做一次噩梦。所以月初，李在明在宣布要收回韩国战时指挥权的硬刚，无非是在替所有韩国人喊出一句憋了快30年的话：我们再也不想跪下了。光有动机还不够，还得看是谁来干这件事。如果换个唯唯诺诺的总统，可能也就认了，但偏偏坐在青瓦台的是李在明。这个人你必须了解他的出身，才能明白他今天的所作所为。李在明不是韩国政坛里那些养尊处优的贵公子，他的人生剧本拿的是底层逆袭的模板。他当过少年工，在工厂里因为工伤导致手臂落下终身残疾。他靠自学考上大学，通过司法考试，成了专为底层民众打官司的人权律师。他的政治生涯也如同一部斗争史。在当城南市长的时候，因为福利政策，他直接跟朴槿惠政府对着干，甚至跑到光化门广场绝食抗议。后来朴槿惠闺蜜们爆发后，他也是第一个站出来要求总统下台的政坛大佬。这个人骨子里就流淌着反弹的血液，你越压迫他，他反弹的就越厉害。有人说他是韩国特朗普，因为他善于煽动民粹；也有人说他是韩国桑德斯，因为他主张全民基本收入。但这些标签都不准确，他就是他自己，一个又红又黑的挑战者。咱们都知道，在韩国当总统是一项高危职业，不是进监狱就是被暗杀，总之没几个有好下场。李在明自己也深陷各种丑闻和官司，政敌们早就磨好了刀，等着他下台后群起而攻之。在这种决斗士一样的政治环境里，温和妥协等于政治自杀。你必须主动出击，找到一个比你更强大的敌人，然后跟他打一架，打赢了你就是赢家。国内那些鸡毛蒜皮的官司自然没人再提，打输了反正横竖都是一死，不如死得轰轰烈烈。而今天，特朗普就是李在明选中的那个最完美的敌人。新闻显示，他原本下跌的支持率，在他对美国强硬后，支持率反而回升了。这就说明李在明精准地踩中了韩国社会最大的痛点，对美国又爱又恨的复杂情绪。韩国离不开美国的保护，但又受不了美国的颐指气使和予取予求。尤其在驻韩美军犯罪享有治外法权、美军基地污染环境等问题上，民间的反美情绪就像一座休眠火山，随时可能爆发。李在明现在做的就是要把这座火山引爆，把汹涌的民意变成保护自己的岩浆，所以他打出了一张王牌，收回战时作战指挥权。这张牌打得太妙了，从朝鲜战争把指挥权交出去的那天起，韩国就成了一个军事上的半主权国家。70多年了，一个国家的军队在战时居然要听另一个国家的人指挥，这是何等的荒唐。因此，从进步派的卢武铉开始，韩国就一直想把这个权力拿回来，但总是被美国以各种理由拖延。而李在明现在重提这件事儿，一下子就把一个屈辱的贸易问题上升到了争取国家主权和民族尊严的高度。
他等于是在告诉所有韩国人，我们今天受的经济屈辱根子就在于我们军事上不能自主，我们要想不被敲诈就必须拿回军队的指挥权。这一招直接就把自己和整个国家的命运捆绑在了一起，他不再是一个因为贸易协定而焦头烂额的政客，而是一个带领国家走向真正独立的国父级人物。这一下不仅进步派民众会支持他，就连那些保守派也不好公开反对。谁敢说我们不该拿回指挥权？谁敢说我们应该永远听美国人的？谁说谁就是汉奸？你看，一个简单的政治操作就把天平彻底扭转了过来。李在明用对外的强硬化解了内部的危机，把一手烂牌打成了王炸。当然，李在明敢这么玩，不仅仅是因为他个人胆子大，更是因为他看准了时机。说白了，今天的美国早就不是当年的那个美国了，地主家也没有余粮了。特朗普的美国优先政策本质上就是对过去几十年美国建立的全球盟友体系的一次自我颠覆。在他看来，盟友不是资产，是负累。他把国家关系赤裸裸地变成了商业交易。这种做法虽然短期内能从盟友身上榨出点油水，但长期来看却严重透支了美国的国家信誉。当大哥不再讲义气只认钱的时候，小弟们自然也就不再讲忠诚只看利弊了。李在明就看透了这一点，他赌的就是特朗普虽然嘴上喊得凶，但他不敢真的从韩国撤军，不敢真的撕毁美韩同盟。为什么？因为美国在韩国驻军真是为了保护韩国人吗？别天真了，隔壁的那条已然崛起的红色巨龙才是他们真正盯着的目标。驻韩美军是美国印太战略里最重要的一颗钉子，是遏制中国的前沿阵地。为了这点保护费，就把这个阵地给扔了。五角大楼第一个不答应。李在明这是在逼着美国的军事和外交精英们去按住他们那个不靠谱的总统。他不是在跟特朗普一个人斗，他是在利用美国内部的矛盾来为自己创造空间。而且如果美国真的把韩国逼急了，韩国选择在中美之间保持中立，对美国的打击将是致命的。而这张牌他不需要明着打出来，只要把这个可能性摆在那里，华盛顿就得掂量掂量。更何况韩国的财阀们这次也未必会站在美国一边。三星、现代、SK 这些巨头虽然在美国有大量投资，也需要美国市场，但3500亿美元的现金投资等于是要从他们身上割肉去给特朗普的政绩献祭。我们去美国建厂是为了赚钱，不是去扶贫的。特朗普需要留下90%的利润，只给了韩国1%。财阀们或许不喜欢李在明，但他们更不喜欢一个要把他们敲骨吸血的特朗普。所以李在明宣布要大幅提高国防预算，收回战时指挥权，这既是说给韩国国民听的爱国宣言，也是说给美国听的最后通牒。我们正在为没有你的世界做准备，你的安全保证不再是无条件的，那么我们的服从自然也不再是无条件的。这盘棋李在明算得很精，他知道自己的底牌是什么，也知道对手的软肋在哪里。他是在用韩国的战略价值去赌特朗普的交易本性，不敢突破美国的战略底线。李在明打响的可能不仅仅是韩国的第一枪，而是整个美国盟友体系里第一声清晰的不。70多年前，在废墟之上，韩国把自己的命运交给了美国，换来了生存和后来的汉江奇迹。这笔交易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是划算的。但70多年后，当繁荣的代价变成了敲诈和屈辱，当保护变成了盘剥，他们中的一些人选择把命运重新拿回自己手里。这条路注定充满荆棘，甚至可能比1997年更加凶险。但对于一个真正想站起来的民族来说，这或许是他们唯一的路。只是他们真的准备好了吗？特朗普的怒火和美国这个庞大帝国的惯性，又岂是那么容易就能摆脱的？李在明的豪赌才刚刚开始。